淘淘，你回来了。累死了。干什么去了？这是？回娘家了。回娘家了。淘淘，你这3天2头的回娘家也不合适啊。你看咱们家这乱的都没人收拾。那你有空你收拾一下不行了吗？再说这家又不是我一个人的家，我是嫁给你了，又不是卖给你了，我怎么就不能回娘家了？我没有说你不能回娘家，我的意思是你别回那么勤啊，能有什么事让你天天回娘家？那我弟弟结婚呢，那我这个当姐的不得多操点心呀？那人家都说嫁出去的闺女泼出去的水，我看你这水怎么泼也泼不掉。行了，不跟你说这个了。我发工资了，这是3万块钱，你拿着，帮我存起来。之前我还有用呢。之前的钱我不都帮你存起来了吗？你刚才说有用，你要干什么呀？我这钱想多存一点，准备创业呢。创业？是啊，你看我这每个月光3、4万的工资也不是很高，发不了什么大财。我想以后开个小公司，到时候大赚一笔。我有一个好的项目，我们几个合伙人正在观望着呢。正在观望？那什么时候可以投资啊？这个还不确定，等时机成熟了，我们就开始投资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不过淘淘，这个钱你千万不能动啊！这个钱还和之前的钱都存到一起，这下你就放心了吧？行，那我累了，我先躺床上休息一会儿。行，我去存钱。闺女，来了。闺女，妈，你来了，你在家？来，快进。好。妈，坐。淘淘，这强子去上班了？对，这我弟弟结婚那么忙，你怎么有空来我家了？淘淘，今天妈呀有事跟你说。什么事儿啊？你看你弟弟的女朋友那边呀突然变卦了，非要在城市里给他买一套房子。什么？在城市里买一套房子？那咱们老家的房子不是给他盖好装修好了吗？是呀，他说呀，他不想在农村住，非要在城里买一套大一点的房子。你说怎么办？在城里买套新房子，可是我们家的钱都给他拿彩礼了，还有又装修房子、盖房子的，已经花的差不多了。是呀，闺女，你看我手里都没1、2万块钱了，你说这该怎么办呀？妈，你要不然让尊宝给他商量商量，看这个房子能不能不要？不行，我已经让你弟弟跟他商量过了，他们说了，要是不买新房子的话，他就不和你弟弟结婚。这女方这要求也太过分了。妈，说句不该说的，要实在不行让尊宝跟那女的分了吧，让他把彩礼给退回来。淘淘，这个事妈也想过，可是你弟弟他不同意，他非他不娶。非他不娶，这尊宝也太过分了，都长那么大了，也不考虑你的感受。闺女，这不管怎么说，这你爸也走得早，我就你弟弟这一个儿子，他要是娶不上媳妇的话，咱们家不就断香火了吗？那现在都这样了，手里没钱怎么办呀？淘淘，这强子上班不是有钱吗？你都存着呢，先拿过来，让尊宝这个媳妇的事先款过去。妈，我不是不给你，强子说了，他那个钱要留着创业的，不让我动。创业还不是没开始吗？他说有个项目正在观望呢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要干生意了。他还特意嘱咐我说这个钱不要乱动呢。淘淘，你看，就算妈借你的，等尊宝结了婚让他好好干，这个钱会一分不少的再还给你的。可是这么大一笔钱我也做不了主要不你再等等，等强子回来了我跟他商量商量。淘淘，别再拖了，这些那边还等着你弟弟回话呢。今天下午要是不回话的话，他们就说不嫁给你弟弟了。就算妈求你还不行吗？闺女，你就帮妈一次吧，你就放100个心嘛。等你弟弟结了婚，娶了媳妇让他好好干，
妈呀，也出去干活，一定会把钱还给你的，好吧？再说了，你就这一个亲弟弟，咱们呀是一家人，你可不能不帮他呀。行吧，那你跟我去银行去取钱去吧。好，闺女，我替嘴毛谢谢你了。走吧，闺女，快。你说那个项目草案准备好了呀？这太好了，这个投资要是发展好了，我们以后可就发大财了。好，王哥，我相信你。到时候咱们一起合作，一起努力。好，我现在就把钱取出来，再见了。什么？我卡里的钱呢？怎么全被人取出来了？淘淘，你给我出来！淘淘，干什么呀？淘淘，我问你，我让你帮我存的钱呢？钱？你问这个干什么呀？我正准备拿着这个钱去投资呢，我一看手机，钱被取出来了，是不是你干的？好啊，你个淘淘，那可是72万呢，你干什么用了？用这么多？你不是知道吗？我弟弟结婚要买房，所以我就给他。你弟弟买房？你怎么不提前跟我说一声啊？当时时间紧，没来得及跟你说。时间紧，那你也得跟我说一声，最起码那是我的钱。淘淘，我平时说你说亏了吗？你天天回娘家，你有事没事都给点小钱，那也就算了。可是我这是72万呢，我要拿去投资的钱，你全都给你弟弟买房了，你给你弟弟过去不就行了？哎，我说你怎么说话呢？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我给我弟弟买个房怎么了？那72万是我全部的积蓄，这事我有没有跟你说过？我要拿着这笔钱去投资呢，去开个项目，我让你给我好好存着，你怎么存的？那你说投项目，你又没说什么时候投，那我弟弟马上就要结婚了，如果不买房，那女方可不同意结婚。那我弟弟结婚是一辈子的大事儿，那你那投资，这次机会没了，咱还有下次啊，你慌什么？下次的机遇不知道还等到什么时候呢？我不管，你现在把钱给我要过来。这钱我都给出去了，房子也都买过了，我怎么要啊？你把房子卖了，也得把钱还给我，那毕竟是我的钱。如果我把钱要回来，人家把房子给卖了，你说以后我这娘家怎么回？那是你的事儿，我不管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现在嫁过来了，是我们家的人了，你老是考虑你娘家，那咱们的日子还过不过了？反正我不管，那钱我已经借出去了，我不要。你要不要？不要。不要是吧？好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哎，你撒手！淘淘，我告诉你，这个钱你要是给我要不回来的话，你就别进这个家了。哎，不进就不进，我还有娘家呢，我回我娘家去，我要回我娘家了，你可别后悔。妈，这大城市的房子住的还真是舒服。是呀，这空间也大。谁呀？来了，淘淘，妈你怎么来了？啊，别提了，怎么了这是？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别提了，气死我了！我跟强子吵架了，他把我赶出来了。什么？我姐夫把你给赶出来了？是呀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呀？还不是因为你们，非得把那个钱给尊宝买房子，那钱是强子拿来创业的，他知道了不愿意，非得让我要回来。这强子，这怎么能这样做呢？这又不是说不给他，那也不至于把你赶出来呀。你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这既然我们都吵架了，把我赶出来了，我打算在这住段时间。行，闺女，
就在这儿住着。这新房子呀，房间也多，干什么呢？妈，行什么行啊？这个房子是我结婚用的，这怎么能让别人住呢？儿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这可是你亲姐呀！亲姐怎么了？我这可是婚房，这我和我女朋友还没住呢，先让我姐住，这像什么话呀？万一我女朋友知道了，她不得跟我吵架呀？你想让我娶不上媳妇儿啊？珍宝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你可别忘了，这个钱可是我借给你才买的这个房子，也是因为这你姐夫才把我赶出来的。姐，你说话可得凭良心啊！谁借你的钱呀？啊，我可没借，要借也是咱妈借的。儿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当初你让妈借钱的时候，可不是这样说的呀。珍宝，你这么说，那我问你，因为这事儿你姐夫把我赶出来了，你不让我在这儿住，你让我去哪儿？姐，你少在这儿给我装可怜。再说了，那钱又不是我们强迫你借的，是你自愿借给我们的呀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闺女，别理他，今天啊，你就住在这儿，看他能把你怎么样。妈，我告诉你，这个房子写的是我的名字，我让他住，他才能住。还有你以后还指望着我给你养老呢。你要再让我姐住这儿，你也给我滚出去！儿子，你什么你啊？我跟你说，你以后养老还得指望我呢。你要是不听我的话，以后没人给你养老。珍宝，算我瞎了眼，把这个钱借给你。我告诉你，我不在这儿住也行，但是你必须把钱还给我。我又不是赖账的人，这个钱又没说不还你。不过现在没钱，拿什么还呀？等我啥时候有钱，啥时候自然就还给你了。我坐这儿，管他干嘛呀？一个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。这尊宝真是太过分了，花我的钱不让我再住这儿，这我没地方住了，我能去哪儿呀？算了，还是回去给强子道个歉吧。